你们四个小怪兽怎么跑到我家里来了？就不怕被我收拾了吗？赛罗爸爸，我是小赛罗啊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刚才我们在学校玩的时候，一阵烟雾闪过，大家都变成小怪兽了。爸爸能帮我们恢复吗？我看你们体内有很多黑暗力量，只要你们每人唱一首奥特曼之歌，有小朋友喜欢的话，就会给你们光的力量，就可以恢复了。那我先来唱。爱你不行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。好了好了，轮到我了。有枪不如龙，剑锋撼动，一笑破苍穹。我也要来唱，变成小怪兽真不舒服。数不完的阴茎换圆缺。我就不唱了吧，我感觉变成小怪兽也挺好看的，等我想变回来的时候再唱吧。不行，奥特曼是最帅的，不变回来大家都不会跟你玩的，要去唱吧。爱你孤身走暗巷啊，爱你不跪的模样。哼，我就知道又是你这个贝利亚搞的鬼。